没有开到。我到北京应该会查。我北京杭州没有开到。安检完成。好的。你去北京有吃涮肉吗？嗯。你去北京这回去吃涮肉吗？吃过，肯定吃过。排队呀！看一些帅气的抖音。去排队，来排我队，排我队。抽象视频了。我想看抽象，什么样都行。我那个是当帅气的来拍的。不知道，你拍一点户外嘛，不要在酒店拍了嘛。哪儿都行。可以。好的。遇到难回答的问题。户外多好看。